深夜一把大火把埃及首都开罗两栋大楼烧到只剩骨架，窗户冒出阵阵白烟，招牌摇摇欲坠，四周道路布满了烧毁掉落的物品。当地是繁华的成衣市场，而起火地点是一栋三层楼公寓的一楼，一个用来存放鞋子的仓库。由于屋里摆放的都是易燃物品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，迅速往上窜，并延烧到隔壁存放服饰的大楼，导致楼板和围墙坍塌。الحمد لله خسائر خسائر فلوس مادة كتير ملايين بس أرواح الحمد لله ما فيش أرواح خسارة بس إحنا كفلوس خسرنا كتير。当局花了好几个小时才将火势扑灭，初步了解是电线短路产生火花造成的。类似的大火在埃及十分常见，近几年最严重的几起火警都是发生在非法的服饰仓储里，经常都是因为高温及缺乏消防警报系统造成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